梭子蟹养殖。依池塘条件，梭子蟹是生长在海洋里的螃蟹，因此在养殖时需要保证池塘的水质干净无污染，并带有一定的盐性，且池塘的水位不能超过3米，冬季水温不能低于7度，以免影响梭子蟹的生长。二、蟹苗放养。饲养梭子蟹的过程中，可以选择天然健康或人工培育的蟹苗，而且蟹苗要求喂规格整齐，软壳率低于10%，体质健壮，肤质齐全，活力强。另外，蟹苗在每年的5月下旬至6月中旬放养。三、饵料投喂。养殖梭子蟹时，要为其提供新鲜适口的饵料，并且投喂的食量可以根据水温、摄食率来确定，以减少粪便的排泄，保证梭子蟹吃饱不浪费，防止食物残渣污染水质，影响梭子蟹的健康。